Hello，大家好。今年过年回家的时候，对吧？反正去河南过的年嘛。然后是快到家的时候，我那个车子屁股保险杠这个位置嘛，被那个电动三轮车追尾了。哎，当时一看是一个年龄比较大的老人嘛，所以没有追究他责任。保险公司说也就说算我全责吧，反正修没多少钱嘛，对吧？要不然这个老人到时候要去医院检查之类的，出的费用更多，对吧？然后初六的时候，我不是回浙江了嘛，那把车子开到 4S 店，让他们帮我修一下，顺便帮我把副驾驶前面空调管的异响帮我解决一下。大家看一下他们 4S 店是怎么处理的吧。不推荐用那个扎带啊，那个扎带容易坏。其实包一圈的不是，我把人家塞，你塞能塞多少？在剩下不够的时候把它剪掉，多出来的把它剪掉就好。边上这塞一块行，相当于。我应该直接给它顶起来，对啊，这样顶住不就好了吗？对啊，顶住它不就？对啊，也可以啊。哎，哦，顶住是紧的啊，这样的话。哎，这样好，挺好的。我本来以为要换这个，要换过这个松了来的。没有，好了就好了，这样这样就好了。哎，好的，谢谢啊。